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的六度解析节目。今天我们来聊聊思想的民族主义，探讨习近平如何推动中国系统的知识远离西方价值观。25年前，北京曾上演了一场由英国政府主导的模拟审判，这场审判让被告无罪释放，这在当时的中国是极其罕见的现象。然而，时至今日，中国的知识体系正逐步脱离西方影响，习近平号召学者们创建独立的中国知识体系，融合传统价值、马克思主义教义和当前的党派主张。经济学者姚洋指出，现有的中国经济研究大多无法反映中国的实际情况，因为他们多数迎合西方期刊的标准。法律学者田飞龙强调，中国的法律系统应反映中国的文明、历史和政治传统，而不是采纳所谓的西方普世价值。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深入了解这场思想与价值观的博弈。各位观众，欢迎收看我们今天的特别节目。我们将深度探讨一篇来自《经济学人》的文章，标题为《思想的民族主义》。这篇文章深入分析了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在知识体系方面的政策，特别是他如何引导中国学者构建一个以中国传统价值观和马克思主义为基础的独立知识体系。让我们先回顾一下文章的内容。25年前，在北京，作者经历了一次罕见的法律事件，一名被控持械抢劫的被告在刑事法庭上被判无罪。这一案件在当时极为罕见，因为当时中国的刑事案件有超过90%的定罪率。而这次特例并未成为先例，它只是一个由英国政府策划的模拟审判，目的是展示西方的法律体系如何运作。参加模拟审判的观众中，不少人对这种被告有权沉默的概念表示不屑，认为在中国，被告有回答问题的义务。在那个时期，中国虽然是一个一党专政的国家，但对世界保持着开放的态度。为了吸引外资和建立市场经济，1980年代和1990年代的中国领导人承诺建设一个法治经济。中国的学者们纷纷翻译西方教科书，引进了宪法学、公司破产、垄断监管和货币政策等各领域的知识。大量西方学者和专家在中国的大学和研究机构进行访问讲学，中国的年轻学生和官员也纷纷前往美国、英国等国留学。然而，如今这种知识交流的方向发生了逆转。习近平发出了号召，要求学者们创建一个独立的中国知识体系，将中国的传统价值观与马克思主义和当代的党派教义相结合。这不仅仅是反击外国对中国政策和行动的质疑，而是要避免与那些以外国标准来评判中国的人进行接触。习近平指出，一个自信的中国应该用自己本土的理论和成功标准来捍卫自己。许多在西方接受过训练的学者，包括经济学、历史、法律和政治学领域的专家，正在积极回应这一号召。表面上看，这似乎是关于如何研究和理解中国经济的技术性争论，但实际上，这也是一场关于价值观的斗争。北京大学的发展经济学家姚洋表示，大多数中国的经济研究都是无用的，因为学者们选择的研究课题主要是为了迎合外国经济期刊，但这些课题与中国的实际情况并不匹配。不论是地方政府债务、产业政策、创新还是人口问题，姚教授认为，使用标准及西方宏观经济模型的研究者无法理解中国。例如，许多外国人认为中国劳动力老龄化和减少将导致经济崩溃，但中国专家认为自动化和人工智能的普及将弥补这一缺陷。这不仅仅是模型上的争论，也是关于价值观的争论。姚教授指出，有些研究认为中国的成功更多的依赖于个人关系的力量，这种说法并不全面。他坚持认为中国的官方体系也是甚至主要是基于功绩的。他指责那些轻视官方功绩的学者是为了证明中国的系统是腐败的。虽然他并不是一个反西方的激进分子，但他相信许多西方学者一直在等待中国经济因为政治体制而崩溃，这是不切实际的想法。相反，他认为发展中国家应该向中国学习其在经济指导方面的丰富经验。在司法领域，中国早已不再寻求与西方对等讨论正当程序的概念，学者们也不再探讨如何通过宪法来制衡国家权力。2018年，习近平明确表示，中国绝不能采纳宪政、司法独立或其他危险的西方理念。
中国民族大学的法律教授田飞龙指出，在1990年代和2000年代初期，有些中国人对西方的法治崇拜有加，但随着时间的推移，中国学者意识到，西方的法治观念无法有效解释共产党统治的合法性，也不能解释为什么党必须在经济增长中引导市场。因为西方理论未能认可中国的实践，所以中国需要自己的理论。如今，来自美国的压力只会更加证明需要一个反映中国文明、历史和政治传统的法律体系。当被问到今天的中国是否依然重视任何西方视为普世的法律原则时，田教授给出了肯定的回答，但加上了一个重大前提。他表示，中国将和平发展、和集体利益、公共秩序、社会和谐和国家安全置于个人权利之上。现在，中国已经准备好分享这些智慧。田教授自豪地表示，来自全球南方的政府代表团纷纷前来学习中国体面而高效的治理模式，他希望西方有一天能够尊重中国的方式。与此同时，中国的刑事定罪率已经达到了 99.95%。 对于外界的批评，田教授明确表示，外国人可以选择闭嘴。从不同角度来看，这篇文章揭示了中国在知识体系方面的独特路径。首先，从历史的角度来看，中国自改革开放以来，一直在寻找适合自己的发展道路。尽管曾经向西方学习法律和经济理论，但如今中国更倾向于基于自身文化和政治传统来构建知识体系。这种转变反映了中国对自身文化自信心的增强。其次，从政治角度来看，习近平的政策反映了中国共产党对意识形态控制的重视。通过强调独立的中国知识体系，党试图确保国家的学术和思想领域不受外部影响，从而巩固其统治。最后，从国际关系的角度来看，中国的这种转变也反映了当前国际环境的变化。面对来自美国和其他西方国家的压力，中国希望通过自我强化来应对外部干扰，并向世界展示一种不同于西方的治理模式。感谢大家收看本期特别节目，我们将继续深入探索更多关于中国和世界的重大议题。请大家继续收看本节目的深入探索。谢谢大家收看六度探索。这是一个由科学家、经济学家、媒体人、工程技术人员合作建立的新型媒体，网友与六度 AI 参与合作完成各种内容。这些内容不能作为任何决策或法律的意见。这是一个新型的试验性媒体方式，我们希望得到大家的支持，修正错误。网友可以参与讨论，也可以向万能的六博士提出你能想出的任何问题。六度世界网址是六度 world， 请介绍给你的亲朋好友。Turn on the TV screen, see the world unseen.China's on the news tonight. History in the spotlight. Scroll through my phone again. Find out where to begin. Stories from the east to west. Learning from the very best. News in China.Learning in a fun new way. From the cities to the farms. Feel the heartbeat, feel the charm. Ancient tales in modern times. Mountains high and rivers.Rich in every town, golden driving never down. Every headline a new friend, from beginning to the end, connecting hearts through every word. China's story always first. News in China.From the cities to the farms, feel the heartbeat.
connecting hearts through every word. China's story.